因为打呼分成3种，第一种 OK 8成6，第二个鼻子不好，老婆说很吵，分贝到70分贝，但是会不会有伤害？好像还好。那第3个连我都有，呼吸中止，所以我才会想说，打呼其实要分清楚一点，单纯打呼，还是扰人打呼，还是对自己有伤害的打呼。呼吸中止说不定是百病根源。为什么这么提？我刚才讲，它其实跟心脏病，我称为叫心脑血管疾病的前兆。睡不好，氧气掉了，血管壁会变厚，容易高血压、中风、心脏病。另外，深层睡眠不足，记忆力会衰退，很容易变成失智。缺氧会变胖。其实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一个缺氧。